运动这造训练用音乐结合动作，是一种新型运动。台湾有团队编教材到学校，各有国家运动训练中心推广。下暗7点半，公司台语台请春丹来帮，带大家做伙来了解运动这造训练。哎呦，袂歹哦！学生在体育老师的带领之下，对这造哪跳哪训练。这项为日本引进新型的运动，运用音乐结合机体的动作来训练脚甲手的协调性。训练的过程是活泼佮深色，要让初学者卖当接受。其实运动并无困难，查甫、老人囡仔卖当感受运动的趣味，让骹手较美丽。因为我感觉我本身一个老师，我感觉这嘛是真好的物件，加入体育课内底，互囡仔去改变运动的方式，第一较袂遐无聊，嘛会当真正改变伊的协调性。运动这套训练功能真多元，除了原地站骹步、甲跳的动作，卖当结合其他运动的项目，提高训练的效果。为日本引进这项运动的团队，家己编一套训练的教材，建立标准流程。除了去学校的体育课，嘛下用伫市面上的健身课，希望无共年岁的人拢会当接受这项运动。我是想要在台湾推广 STAR 运动节奏训练，普及到每一个人身上，互因知影这项运动有偌好安尼。我想要把我会当做运动训练推广到50个国家，这是我的目标。经过6年的推动，团队嘛豆豆建立出训练的模式。毋但伫国内，各种体能的课程嘛当看到，做出效果了后，伊嘛要甲这套课程去甲其他亚洲的国家来推广。虽然要是会拄着困难，不过因相信只要坚持继续行落，非主流的运动这套训练一定会当徛起伫世界舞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